兄弟姊妹平安吼，咱要礼拜进前，咱先来念今日要唱的诗歌。第一首吼，咱先请抒情弹一摆吼。请大家记得把你的手机关起来，还是改做震动。啊，咱每礼拜进前，先请牧师带咱祈祷。请咱三个来祈祷。主必能听阮天父上帝，感谢主上帝的看顾甲保守，予阮正兄弟当搁一遍来到圣殿中来敬拜你，来学道理。感谢主上帝的圣神时时甲阮三个伫底。充满了我的内心，恳求主，让我们能单单仰望你，用我们上真实的信心和诚实来敬拜主你。天父上帝，恳求你安静我们的心，让我们
会当对你的话语圣经中搁一边来得到智慧、能力甲帮助。我来恳求祈祷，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，阿门。恁就向上主唱新的歌，全地拢就向上主唱歌。伫列邦的中间讲起伊的荣光，伫万民的中间讲起伊奇妙的作为。因为上主最大，应该受极大的阿乐。伊伫众神明的顶面，应该受敬畏。兄弟姊妹，咱做伙用新圣诗209首，我捌吞论听候上帝来敬拜，请起立。Thank you.
咱要用台湾基督长老教会的信仰告别来告别咱的信仰。感谢上帝，创造。咱作为阿头来祈祷，亲爱阿爸父上帝，我很感谢有你，通过耶稣基督宝血救赎，我真做你的子儿。今仔日，我只有向你跪落敬拜，就通勇敢拒绝向任何人、任何官兵跪拜。这是我真做你子儿的尊贵，甲完全的自由。我要大声感谢有你，我要为着和平教会领袖。领袖年的目标献就感谢。八个月外月来，正兄弟参与搁较侪领袖甲祈祷，我深深体会，对创世以来目睭看袂到的上帝永远的大能力甲神性，通过受造的面会当清楚看见，所以我袂通提责任。上主搁伫古早有通过你的圣先知真侪遍，用真侪方式对阮的祖先讲话。在末后的日子，通过你的子，就是主耶稣对阮讲话。感谢上帝，你已经写两本灵修的教材给阮。你所创造奇妙的万物是一本，你所讲的话对阮特别的启示，就是圣经是另外一本。通过上帝奇妙的创造，甲你的话语，显明你家己的性情，甲你的关联。感谢圣神的引带，全教会当在读《小先知书》。虽然上帝选民以色列人，因的王国起起落落，甲阮有遥远的空间，甲久长的时间隔离，却悠然地对阮讲话。今仔日上帝国的范围伫地图看袂出来，只有对阮的性命通看出来。上帝国毋是伫指挥地上的政权，却是伫指挥人的性命。主，阮仰志你进入阮的性命来指挥阮。予阮真做你的国度，阮特别要对进行中教会健康检查来祈祷。阮相信这个检查是为着建造一间合上帝心意的教会，每一个兄弟也拢着受建造，真做一个合上帝心意的人。阮勇敢接受体检，是因为阮相信上帝疼阮，爱阮搁较好。求主怜悯，伫检讨缺失的时，是非对错。甲数字拢袂通超过疼甲包容，予四方的伤痕得到主的医治。
阮深知教会目标毋是干那要吸引、聚集人群，成就一时数字的增加。搁较重要的是，人人做基督的门徒，真侪一个生命会通继续成长的族群。主，恳求你的心意，成就伫和平教会中间。这时，阮也要为着受苦的百姓祈祷。有时，阮会看到异人受苦，伫身躯插管的治疗中，在化疗讲不出的艰苦中，无辜的灾民在风台地动的灾区中，这个时刚台顶牧长所传讲和爱一致神学上的上帝，那亲像离开阮实际体验远远。阮确保是一个各真各话的上帝，是前耳孔听见、打目睭看会见的上帝。感谢耶稣，你来到马槽的目的，就是要行往十字架。你甲苦难中的人认同，搁要代替因去忍受迄个讲袂出的痛苦，是一种钉啊钻骨的痛，搁是予上帝气煞绝望的痛。但我要搁一概领受你的话，求圣神充满杨牧师，搁运行伫阮每一个人心中，予阮渴慕真理的心得到满足，加添遵行真理的力量。阮安祈祷，拢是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门。加济。咱作为用启用的方式来讲授上帝话，启文第十篇诗篇二十七篇。上主是我的光，我的拯救。上主是我生命的保障。虽然歹人攻击我，对敌吞食我。虽然大军阵营包围，虽然对敌发动战争，我对上主求一项代志，予我一世人踮伫上主的厝。我拄到患难的时，伊会甲我藏伫布边内。伊会甲我放伫石板顶。我要伫伊的布边欢喜献祭。上主啊，我求求的声求你听。你对我讲，上主啊，我来朝见你，求你唔通受气赶你的萝卜。拯救我的上帝啊！我的父母若气煞我，上主啊，求你指示我应该行的路。唔通照对着心愿，甲我交予因。我深信一项事，着信靠上主，着信靠上主。今仔日萨波尼乐团，因要用诗歌《克雷多》《圣经》带咱来敬拜。Thank you.
咱做伙来共读上帝的话，记载伫《合家书》第一章第一节到十五节，《合家书》第一章第一节到十五节。大利王二年六月初一，耶和华的话托先知合该传予犹太的总督撒拉提的子扫罗巴伯，甲约撒达的子祭司头约书亚讲。万军的耶和华伊的话安尼讲，这个百姓讲，去耶和华殿的时，迄个时还未到。迄时耶和华的话托先知合该讲，这间殿犹原荒废。这敢是恁家己徛起天花板的厝的事吗？但万军的耶和华安尼讲，恁着省察恁的所行，恁也种子多，收成少，恁食也袂饱，啉也袂饥渴，穿衫也袂烧，得到工钱的用工钱，落伫破空的地啊！万军的耶和华安尼讲，恁着省察恁的所行。恁着就山取材料来起这个殿，我就因为安尼欢喜，搁得到阳光，这是耶和华讲的。恁仰望得到多，你看反转得到少。恁带到厝的，我就分予伊无去。这是什么缘故？是因为我的殿荒废，恁达人紧急家己的厝，这是万军耶和华讲的。所以因为恁的缘故，天就无落露水。地也无出伊的土产，我予抗旱到伫土地、伫山头、伫五角、伫新酒、伫油、伫地上所出的，伫人、伫精神、伫人的手、着麻、伫着的。迄时，撒勒提子扫罗巴伯，甲约撒达的子，即个石头约书亚，甲所出的百姓，拢听叹因的上帝耶和华的声。甲先知合该奉耶和华因的上帝差伊所讲的话，百姓也伫耶和华的面前存敬畏的心。耶和华的使者合该照耶和华所命令，甲百姓讲：耶和华讲，我甲恁伫的。耶和华激动犹大的总督撒勒提子扫罗巴伯的心，甲约撒达的子祭司头约书亚的心，甲村的百姓的心。因就来伫妖万军的妖花，因的上帝殿做工。这是伫大利乌王二年六月二十四日，愿上帝祝福伊所讲的话，甲遵守去行的人。今仔日杨牧师所要讲的题目是困境中的激动，困境中的激励。毕了七十年以后，还有机会可以回来到上帝所想属的迦南地，可以回来到耶路撒冷城，对以色列百姓来讲，那亲像咧最迷茫相反。因捏家己的手，捏家己的目睭，真清楚看到各列王所颁发的诏令，确实是啥？温存各国各城的人，回去到家己的故乡。定期圣殿甲城墙，因马上归来，感谢上帝。那亲像诗篇第126篇第30所讲，耶和华有为咱行大事，咱就欢喜。连唔捌上帝外邦人嘛讲，耶和华有为因行大事，所以因的嘴哈哈笑。因会指出大欢喜的声，这就是当时以色列百姓当因要回去到耶路撒冷城的心情。上帝读起以色列百姓因内心的忧伤甲艰苦，因抱着极大的愿望甲期待，回去到耶路撒冷城。虽然伊伫外邦已经过了真好，伊嘛已经适应了新的环境。但是耶和华上帝为因所开的这条新的道路，上帝为因所行的大事，因敢会当无欢喜来跟随吗？虽然归回人也无多，虽然一切拢爱对头顶开始，虽然未来也有侪侪看袂到的阻挡、挑战、困难，
但是耶和华上帝美色呼叫因归回的声，一直伫因内心的滚滚。因为着要完成梦想，因愿意勇敢回应上帝呼召因的声，回去个故乡，回去圣殿，回去圣殿，回去城墙，恢复彼得进前，会当伫圣殿中敬拜耶和华上帝敬虔的生活。因相信，只要是耶和华上帝看作好的事，只要确信上帝不变的应允，只要持守对上帝的信心，因愿意勇敢回去故乡，经历上帝丰盛恩典，勇敢为上帝建造圣殿的国度，无惜家己的性命，勇敢向前行。请咱大家来祈祷。主人听到我的天父上帝，我感谢你，因为你是听我祈祷的上帝，因为你是行大事的耶和华上帝。恳求天父上帝，用你大宽容的圣手扶持我，把我揽条条，让我们能安歇在你的胸前。听我的天父上帝，恳求你安静我的心，开我属灵的目睭和耳孔，用心认真听你通过先知哈该要对我们说的话，让我们能谦卑顺服在你的面前，让我们虽然有时我们落在困境中，但是我们能对你所启示的话语圣经来得到激烈的帮助，让我们能大步向前行。因为主上帝，你是无误事的上帝，我们要单单来仰望你。我们恳求祈祷，拢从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，阿门。各位阿姊，咱所相信的上帝是一位掌管宇宙万面，以及咱人类历史的耶和华上帝，让以色列百姓来遭遇着亡国的痛苦，来毁坏耶路撒冷城的巴比伦帝国。在主前539年，被新兴起的波斯王国所打败，犹太地新的统治者波斯国的国王古列，虽然伊是一个外邦人，但是要当成做耶和华上帝的子民。古列王伊颁布了一个新的命令，允准各国各城的人民会当回去到故乡，来享受宗教的自由。你出土的一个古列纪念条，文献真清楚写着，古列王打败巴比伦以后，以温存各国的人民，回去家的故乡，定期圣殿，恢复因原本信仰的技术。这项的命令应验先知耶利米的预言，犹太百姓要服侍巴比伦王70年以后，日子满以后，因彼得的彼百姓就要归回。古列王温存犹太百姓，唔敢那会当登去甲耶路撒冷城来定期圣殿、定期城墙，而且卖当将巴比伦对圣经所唱所有的命，拢会当带登去，并且答应定期圣殿所有的费用，拢是合波斯王国来负担。这款的调命对犹太百姓来讲是一项真大的鼓励，所以所罗巴伯就带着50000多人愿意归回犹太百姓，经过真远无好行的道路，回去到耶路撒冷城，要开始定期圣殿的工程。但是咱知定期圣殿的工程无因所想的这么简单，化起就起，要是充满着侪侪的艰难。因为当时的犹太城已经经过70年的打荒，而且有侪侪对外地刷过来由耶路撒冷城侪侪的移民，以及原本住伫当地撒玛利亚人，因拢无欢迎这归回犹太百姓，因为那是圣殿起好，因就会带来政治甲宗教面顶真大的改变。所以就大大阻止圣殿殿起的工课。当圣殿的基础起好以后，就
中间的工课都比别定工，而且一天都是十六年。先知哈该都是伫圣殿停工十六年以后，来到耶路撒冷城，要来传达上帝安慰鼓励信息，来激励侪侪拄着困境的以色列百姓，和完全失去灰心失志的以色列百姓，会当重新来祈求圣殿的热情以及快乐。当时被逼停工的以色列百姓，因的梦想渐渐褪色，因的理想和现实的生活环境所取代。因逐天看到无得阁动工圣殿的基础，因干来样用土块、用海海餐来解决、来解因内心的郁卒甲艰苦。你的心中有侪侪的犹豫，因愿意转来到耶路撒冷城来重建圣殿，这敢是上帝看作好的事吗？为什么因还阁会要拄到这么大的阻挡呢？因一直找无答案。日子一天一天在过，早就已经徛好伫圣殿的基础，嘛渐渐予比人阁较悬的草所暗藏。最最事拢无顺势，全部甲因想的拢无相共。因带着重建圣殿的愿望回来，现在连食饭都出了真大问题。你因的心中有侪侪的痛苦甲郁卒，无法度用别人来吐气。当初回来到圣殿故乡，迄种欢喜快乐的心情，早就已经和侪侪现实艰难的生活环境，以及拢无法度阁实现的这个梦想，以及侪侪窒碍磨甲空空。上帝差派先知哈该，你因要失望、失去愿望的时，人用以色列百姓来传上帝信息。上帝爱哈该问以色列百姓讲：为什么恁的梦想会渐渐褪色？为什么恁做做事拢未顺事？归本哈该书，上帝问以色列百姓有做做的问题，都是爱因清楚知影。真正的问题是出在什么所在？规本哈该书只有两章三十八节，先知哈该就传上帝话有二十六遍。这是耶和华所讲的，这是万军的耶和华安尼讲，耶和华的话托先知哈该讲，这是耶和华讲的。等等。上帝怎样通过先知哈该来鼓励因的性命拄着困境的以色列百姓？以色列百姓因是怎样通过先知哈该所传讲上帝的信息来得到激励，继续努力完成圣殿重建的工程，拢是值得咱好好来思考的问题。哈该书是一本真特别的先知书。哈该书真短，是旧约圣经第二四本的册。虽然真短，但是所传讲的信息拢真重要。整本哈该书总共五段信息，每一段拢真清楚记载真明确的日子。早前咱咧读最侪圣经书，拢真少这款的记载，真清楚记载是哪一年哪一月。哪一日所发生的记述，那你当归归本哈该书看到，上帝伊是一步一步咧鼓励咧激励以色列百姓，和因会当重新得到快乐，努力来完成重建圣殿的工程。上帝通过哪几个步重建圣殿有几个关键因素？第一，恁爱省察恁的所行。第二，您要用行动来回应；您要上山来出材料。第三，您要听从，您要顺服，您要存敬畏的心。第四，众人的心拢被上帝所激动。顶起
重新起做关键因素，第一，恁要省察恁的所行。《学界书》第一章第五十到第七节有两摆提到万军的耶和华安尼讲：恁要省察恁的所行。为什么当时以色列百姓因面临的困境是恁也种子多，收成少，恁食嘛未饱，饮也未止干，穿衫也未烧，得到工钱的用工钱下伫破空的地下来。咱会当对第九节的经文中清楚看到，地教因拄到这款结果的原因，是当时的以色列百姓因困。因放上帝圣殿一直在咧拍风，最侪人拢干那咧质疑家己所住的厝，敢有用好佮贵的茶来装它？各位兄弟，主要所提醒人，因为你的财宝伫遐，你的心也伫遐。当归回以色列百姓，因的心思拢干那看重因个人物质面顶的享受。当因渐渐袂记哩，因当时是为着定期圣殿，才要回来耶路撒冷城。当时的因是用因家己掠做正当的理由，去耶路撒冷的时，迄个时也未到，来为着因无看重上帝书、上帝国书来找理由，为着因看轻信仰来找老头路，为着因家己失去基础理想来找借口。然后上帝通过先知学界，佫一遍提醒伊的以色列百姓：，恁要省察恁的所行，恁爱佫一遍来思考，基础恁是为着甚物？转来到耶路撒冷城呢？恁归回主要目的是甚物呢？就是顶起圣殿的工程，拄到淡薄障碍，你就要放弃恁起初的梦想嘛？今日牧师要大学毕业之前，阮淡江中青团的辅导课程的牧师，伊捌提醒阮毕业生一句话。虽然牧师毕业已经到大约三十几年，但是这句话要依然深深刻入我头内。这句话是安尼讲：你要反省当时的理想。现在要阁存偌济？当初的信念，现在你敢是阁会阁坚持？原本的信望爱，现在是咪比早前阁较成熟嘞？无数思想，即句话咧提醒家己，唔通失去起初的贴心个理想。凡事都要尽心、尽心、尽意，努力来做上帝工。人为归回以色列百姓，因所面临生命的困境，牧师邀请咱静下坐，咱各一边来思考，在咱的生命中，咱的优先次序是啥物？耶稣伊伫登山宝训甲咱讲，独独大声求伊的国甲伊的义，就这物拢要煞你。耶稣期待咱拢会当大声求伊的国，将上帝放伫第一要紧的次序。其他的物，上帝拢会刷你。咱来反省咱日常生活中，咱敢有将上帝放伫第一位嘞？当咱拄到冲突，或者是阻挡的时阵，你会怎样来做决定嘞？上帝以应允要答应咱日常生活所有的需要，和咱所生活面顶所需要的，拢无欠缺。生活需要的。并不是讲咱想要爱的，拢无欠缺。那亲像侪侪爸母，拢对教导细囝时，拢会对因讲：需要的爸母买下你，你家己想要爱，你家己爱欠钱来买。上帝通过先知学界真清楚甲咱讲：尊讲你看重你物质面顶的享受，是比上帝时间看要紧。上帝伊都袂实现。那是你将上帝放伫第一要紧的处事，其他的需要，上帝就会补你的不足。那是咱会当将优先的处事摆正确，上帝就会感恩咱为伊所做工。上帝嘛要祝福予你，而且看顾保守你所做工。
重新去做第二个关键因素，就是咱爱行动来回应。以下该书第一章第七节第八节，万军的耶和华安尼讲：恁着省察恁的所行，恁着就山出察了来起这个灯，因为安尼我就欢喜，搁得到阳光。这是耶和华讲的。先知哈该提醒咱，咱唔单单爱省察咱家己的所行。刷接咱嘛爱有实际回应的行动，咱来上山，咱来出查了，然后咱来起这个圣殿。咱唔通只有省察，无有所行动，咱嘛唔通干那空嘴布置。上帝期待咱拢会当用真实际行动来回应伊对咱呼召的声。第三，定期。重新起造圣殿关键因素是爱听从、顺服、存敬畏的心。先知传哈该正上帝信息以后，众人第一个反应就是听，拢听从因上帝耶和华的声，甲先知哈该同耶和华因的上帝初一所讲的话，百姓嘛伫耶和华的面前存敬畏的心。咱在彼得。归回以前的以色列百姓，因对上帝初先知甲因讲的话，拢是无看重，拢无看重。当因经历着七十年被掠到外邦，痛苦生命的经历，因才学习着功课。因伫外邦最劳累时，因才找着被掠到外邦的原因。就是当时因拢无遵行上帝话，甲教导去行，因为安尼，所以因失去了敬拜的圣殿。当有机会，佮一边转来到耶路撒冷城，当有机会，佮一边听着先知哈该对因讲的话时，因拢真看重上帝所讲的话，因嘛拢听上帝话，而且伫上帝面前存敬畏的心。被掠到外邦的经验，和以色列百姓的心，拢变了真柔软。甲听堂相对的，就是硬的心。因为咱人的心真硬，和咱属灵的目睭拢被遮盖，所以对上帝的真理，就有听无入耳，有看却模糊无明。保罗在哥林多后书第三章十六节劝勉咱。独独无论什么时归恩主，配就读起。咱应当爱时时来反省，咱敢有时时转恩上帝，才会当下咱属灵的眼光看真清、看真明，咱拢未得到白内障。早前上帝通过先知传教伊的信息，现今上帝是通过伊所启示的话，借着圣神。来让咱显明上帝伊的心意，咱拢爱留心注意听圣神伫咱心中所发出来滋味细声，而且咱爱做出回应的行动，咱爱听上帝伊是怎样讲，咱就怎样行。总共咱会当安尼，咱会当安尼行，咱就要看到上帝伊奇妙应许的带领。上帝就要咱经历到，目睭未捌看过，咱耳孔未捌听过，咱人的心拢毋捌想到上帝奇妙的所在。当咱愿意存敬敬畏的心来顺探上帝旨意来行，圣经所启示的话，就无过只是一个观念，或者是教条而已，会成做咱生命快乐的源头。上帝心意，嘛要借着咱每一个短暂的生命来得到成全。那亲像当时保罗伊生命经历相关，保罗伊的生命，伊毋是单单为着家己来活，伊是为着主来活。这就是为什么当时的以色列百姓，当因愿意照上帝话来行，虽然外面的阻挡，伊也是。困难攻击还在的，但是因确立当日短短23天，就重新开始努力起造圣殿。上主要原因就在这。第四，定期
重新起造的关键因素，是你众人的心拢被上帝所激动。为什么已经天光十六年的重启的工课，会当你无到一个月以来，就搁一遍开始动工？因为对犹太圣徒所罗巴伯、大祭司、约书亚以及每一个归回人，因的心拢被耶和华上帝所激动。你我们圣经中所写的激动，是有情感的意思。你《使徒行传》第二章所提到，众人听彼得的讲道以后，伊的内心刺察。甲《黑盖书》所讲的这个激动，拢是听到对上帝遐来信息，愿意有悔改回应的行动。被上帝所激动的心，甲一时的冲动有真大无相干。激动是出于对圣神的感动，是持续的，而且是带出回应的行动。这款回应圣神持续的感动，那亲像是一把火，不断地在咱的心中的烧，当让咱直到咱愿意接着圣神的感动去行。那亲像大卫伊伫诗篇第三十九篇第三十所讲，我的心伫我的内面热热，我静静想的时，火都倒起来。历世历代以来，无论是归回、定期圣殿的时代，亦就是尼希米带着以色列百姓回来定期城墙，一直到新约的时代，初代教会托顶，咱拢会当看到上帝常常先激动人的心，和因正做一个被上帝大大激励的人，然后上帝咧赏赐因有教育的智慧，和因会当用实际行动来回应上帝藏于心中轻声细语呼叫的声。结论来讲，咱也着做工，因为我家己伫地，以以色列百姓因定期圣殿的过程，上帝所应允，因为我家伫地较久，一直通过先知来向以色列百姓讲，因为上帝甲困境中被激励以色列百姓撒个伫地，后来更加是震动天、甲地、甲海、甲大地，震动万国。和万国所兴盛的要来，咱会当对以色列记来看到，定期圣殿的工程后来就拢真顺利，你短短四年就会当来完成。咱会当知内地会的创办人戴德生牧师，伊捌讲过一句话：所有有所有有属灵大亏的人，因拢是捌有生命软弱经历的人，但是因会当完成上帝所交托的圣工，拢是因为因紧紧祈祷上帝甲因撒个滴滴的这个大鼓励。讲下这，无论你目前对你家己、对你的家庭，或者是对咱和平教会所要推展的事工，你敢有抱着什么款的期待个梦想嘞？上帝今日讲，哈你有新的看见，或者是异象嘞？咱知抱着梦想是咱人类追求进步快乐的源头。努力实践，实践上帝哈咱所看到的异象，是咱和平教会改变的开始。牧师真意啊，一句话，一句话是讲：人生有梦，逐梦踏实。人生有梦，完成梦想，咱要一步一步来。虽然在起造梦的过程当中，咱有时会拄到许多无相款的障碍，或者是困难，但是这障碍或者是困难，拢是上帝要来调整咱上好的时刻。咱都要一步一步慢慢来修正，和咱的梦想会带来符合上帝藏在咱心中的心意。
最最抱着梦想要来进入婚姻的青年男女，因拢真期待因未来婚姻的生活是会当甲最最阿切所写共款，公主王子从此过着幸福快乐的日子。但是最最结婚久久的阿母，因拢真相信真实生活婚姻的生活是需要靠着双方拢愿意微信，两人拢愿意努力经营，才会让经历着上帝所要赏赐我们美好婚姻的生活。当咱想要实践上帝放在咱心中的感动，也是相款，咱爱一步一步努力来完成。各位兄弟，咱对咱教会目前的生活期待。牧师要问咱，和平教会目前的现况，敢是你内心所期待的教会呢？和平教会目前敢是你愿意投入微信的教会呢？通过你真实际的参与，上帝感受下你有新的看见，或者是新的期待呢？上帝感受有下你看到现今和平教会也有最最需要调整，以及需要咱大家共同努力三个同工的所在呢？牧师要问你，你在心中感受一份的感动，你的内心敢有一把火在甲你烧，催迫着你愿意主动参与，你来参你所看到教会需要调整的所在，因为你点点的付出，以及你完全的微信，和平教会特别因为你我真积极、甘心乐意的投入以及付出，来成做你心中所期待的教会。来真多万人受到上帝恩典的教诲，请来三个来祈祷。主平天听到我的特别上帝，我深深感谢你，通过身体学界所要传讲，给我你不变的应允。有时当我面临我的生命拄到极其困难的时，你拢无弃杀我。你找派最最的天使围绕在我的身躯边，来安慰我，来鼓励我，来提醒我，来修饰我的教义、信心、勇气、毅力跟耐心，来面对我生命中真恶的承担的痛疼。听我的特别上帝，恳求你叫醒我困了真久的心神，让我们能清楚明白，在我生命中优先的次序是什么。我愿意尊探你通过圣经所启示的真理来行，我愿意用谦卑顺服敬畏心来到主上帝的面前，我们有真实际行动来回应你，你放在我们每一个人心中的感动。我的恳求祈祷拢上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，阿们。请咱三个起立，咱来吟回应诗，主点我心内无惊兄自在。Thank you.
请咱游完徛咧，刷接用这首奉献的诗歌，我的性命献下你，来表达咱的上帝甲众人面前，愿意献上咱全人，甲咱一生来真做主的路用。是基督徒感謝上帝穩定的一種回應，出自甘心樂意的人，他的確要經歷上帝所豐富的賞賜。咱現在作為來關心教會最近重要的事工，第一項是信徒教育課程秋季班已經開始，咱現在已經有兩門課已經在上課了。如果你若有報名，你要注意你的时间，要去照那个时间跟地点去上课。你若还没报名，今天是上尾一次，还可以去报名上课。第二，就是我们最近在读小先知书，我们有读十二个小先知书，我们为了要鼓励大家，让你 读了可以 较了解，还可以较趣味。所以我们最近教会有连续，我们要出三礼拜那种文官的调查。咱顶礼拜已经出第一份，咱再有第一份、第二份，后礼拜出第三份，请咱去摕，吼、哦。看你要为单啊，家己直接写到我办公室，啊，是讲你要对网络来填，嘛是会使。啊，咱伫十月十四会结束，这个活动会结束，啊，咱会抽奖，哦，啊，有幸运的人会当得到一个小的礼物。第三。咱有咧做一个教会健康检查，头日正我祈祷讲吼，咱勇敢做一个体检，因为咱今仔日头个圣经耶和华讲，恁着省察恁的行为，这咱是第一步，要来省察咱的教会。咱期待咱会当做一个调查表，会当予咱会当帮咱牧师、教牧团队、甲咱的长执。会当帮助咱的教会建立起做一个合上帝心意的教会，但是这个门关吼，伊有九十一题，你莫看到九十一题就惊着吼，其实你十五分就当填了。唔过上好是你有服侍人，因为若无内底有足济条，你可能真歹填吼。所以鼓励你若服侍，请你拢来参与。啊，咱有咱的时间，你会使看你的时间，每一个时间吼，伊有当工、有地点、有人伫遐帮忙你。所以你就去遐，迄个地点，摕迄单啊来填，十五分钟就会使予你填了。哦，所以真欢迎，大家年长、年龄、长处的人拢来做，来帮助咱。第四项，咱这礼拜，迄个拜五，咱有要举行一个暑假宣教暑假的感恩祈祷会，这是全教会，所以真期待恁拢来参加。拜四暗的祈祷会暂停，啊，咱会当通过这个祈祷会。啊，咱会当继续来关心咱教会宣道的事工。第五，咱的和平关怀站已经伫这个拜二要开始，九月十一号要开始。咱有拜二、拜三、拜五，啊，中间咱有做伙来用餐，
啊，这是政府补助40块，啊，你交你家己交30块，不过是需要60岁以上的人，所以欢迎你来参加，也欢迎你带恁到厝边的人来参加。啊，伫中间毋是干呐主餐尔，咱伫拜日下昼、拜三的早起、拜五下昼，咱拢有一挂课程，啊，真欢迎你带你的朋友入来个家，甲咱。熟悉渐渐，咱也会当将咱的信仰、咱的上帝来介绍给因。好，咱报告到这，剩的还阁有真多重要的事工，请恁家己来看。咱要来介绍咱的今仔日来的新朋友，今仔日来的新朋友，伫我的手头中，敢那一个，就是迄、那个罗嘉恩，伊是高雄来大学一年的学生，来欢迎伊。伊是高雄凤山的人，真欢迎你。阮即几礼拜已经有几啊个高雄来的大学一年的学生，希望恁会当真紧就当熟悉。阮礼拜说，阮伫二楼，啊是你伫二楼，阮有咖啡通饮，啊是讲你要去地下室哦，有爱餐，阮拢真欢迎你，会当马上甲阮的青少年的，啊是辅导会当熟悉。其他敢阁有新的朋友？有，这边有新的朋友。无哈，啊无无哈，好，安尼咱介绍个只，好，咱做伙来吟上英的诗歌，咱来吟祝福切恳的诗歌，圣诗402首，恳求主你引带我脚步，请起立。请牧师来祝祷，祝祷以后，啊，你有需要，牧师甲长老祈祷的人，请你会当伫我后壁听候，我会使带你去5楼来做伙祈祷。请咱三个领受上帝的祝福，恁通平安出去，一概无得挂虑，独独万事得用祈祷恳求感谢，将恁所求的拜日的上帝，求上帝平安。伴过一切人所想象的教义，要你耶稣基督保守恁的心、恁的念头。愿主耶稣基督恩典、天父上帝疼痛、圣神的相通，甲恁众人三个地带，一直到永世代无尽。阿门。